然后我们对镜头展示一下。说出你认为最浪漫的约会地点。你好，七七六。明目张胆的约。哎呀，还有一朵花呢。啊，行，我来是吧？对。送鲜花，嗯，袁安乐，你记住，不管你是我对袁安乐动心，袁安乐，这个我寒夜守乐之心坚若磐石。